我们融入了秦代的连弩的箭柱。这个其实的话，一看完了以后呢，它这个东西的话就是中国的，这就是中国的。我们在舞狮里边的一个什么呢？一个梅花桩，或武术里边的一个梅花桩。那么这些元素的话，其实的话都是属于的话中国本身的一种元素。中国秦代的秦半钱，就是那个钱币的一个造型在这里边，它一个很隐喻的。所以我们希望的话，就是说的话，中国就是悠久的这种文化的话，向世界的话去做一些传播。首先来说的话，原创的东西的话，地球世界。那么这是这个对。放这待会儿再拿。